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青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玩一下这个局墨我的世界啊，小伙伴们。我们现在呢，在这个海绵宝宝的这个汉堡店这里啊。我们今天这个海绵宝宝啊，跟这个迪迦奥特曼啊，也是在网上啊网购了一台这个洗衣机啊。今天呢，是终于的收到了这个洗衣机了呀。因为我们这个海绵宝宝啊，跟这个迪迦奥特曼啊，他们两个人啊也是非常的懒呀，所以啊，他们就懒得洗衣服啊，所以他们呢一起啊凑钱呢买了一台这个洗衣机啊，今天终于到货了呀。他们从今天开始啊，就可以啊不用自己洗衣服了，可以把这些脏衣服啊扔到这个洗衣机里面去啊。这样子啊，也是非常的轻松啊，小伙伴们，你们的衣服啊，是不是都是在这个洗衣机里面洗的呢？我们呢也要学会啊，自己动手洗衣服呀。好啦，那么我们本期视频呢就玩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